狂炸为花莲南岸瀑布带来丰沛雨量，水流湍急，从50公尺高冲刷下来，气势磅礴。整个就像泄洪一样，场面相当惊人。山陀的台风逐步紧逼花莲地区，已经相当有感。3名登山客拉着绳索，在搜救人员护送下，小心翼翼渡过湍急溪水，相当触目惊心。原来这一行人26号从高雄嘉明湖步道入山，预计30号从瓦拉米步道离开，但是溪水暴涨，评估无法通过后，只好先退回扎营避难。但只剩1天的粮食，紧急呼叫支援。搜救队1号早上7点多入山救援，将3人安全护送下山。风雨蛮大的，昨天整个白天风雨蛮大的，然后到3.1K 的地方，溪水暴涨过不来。然后谢谢消防局今天早上上去山上帮我们架绳，让我们顺利渡溪。一行人行经瓦拉米3.1K 处时，因路径上河道的水势湍急而无法通过，请求本局人员协助撤离。不止陆地上，海上风雨也同样强劲。为了船只安全，花莲港拉起拦油绳，要阻挡大雨从山区带下来的漂流木，以免到时台风走了，船只出港造成碰撞。渔船法，然后以及包括经营的赏金船的话，没有会因为这样的话，那会去螺旋桨会去打到这些木头，那会形成然后渔民的灾损就对了。山陀台风来势汹汹，虽然还没登陆，但已经为花莲地区带来强风豪雨。民视新闻张永博花莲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